大的金钱压力啊，很大的烦恼，这也不需要。二十二，那愿发菩提心成佛，就要修两个重点，特别这是阿底峡尊者这噶当派传下来的自他平等、自他交换，而且教我们怎么修，这个是要实修的。自他与苦皆不异，愿得安乐此心同。他之求乐亦如我，自他等事求家求家子。猫也好，狗也好，鬼道也好，天人也好，任何宗教徒也好，都是想离苦得乐的。我们不能把自己的快乐建立在其他众生的痛苦，所以千万不要杀生。各位现在要做一个模范，一定要自己吃素，吃得很健康，吃得很快乐，而且呢，要去感动别人，感动别人啊，因为你不能把你自己的快乐去伤害到其他众生，直接或间接啊，所以用尽各种方法，那么不要让众生因为你而起烦恼，还要让众生断烦恼。所以你要想，众生都是平等的。二十三是也是这个论的一个重点啊，自他交换，一起念下来：爱自即成众苦因，爱他则是万善根，生佛差别从此出，自他相换久加持。一个人只为自己想，是众苦的原因。一个女生所以说我爱你，不是你爱我，是你爱你自己。你怕你这一份感情，这一份执着变化了，你的动机是你自己。那就像各位看相片，先看谁？不看自己，看谁？每个人都最爱自己的。所以各位你要很小心，我们显现出来的相是为了佛法，而不是我年轻、我漂亮、我白、我黑。你要一样很注意这个啊！今天你拍这个照片，这个眼神有没有像菩萨？这样很重要啊，而不是眼神有在有什么？哎，有抛媚眼哦，我今天有化妆哦，这样等等等等。那你要很注意，你要用法去看这个事情。所以各位不要一直关心自己而已。我儿子，我的事业，我的身体，我的心情，那这些是你讲这个都是所有痛苦的原因，根本没有一个我跟我的，这一点你要超越，而且超越这个我最好的方法就是别人，关心别人，所以他就代表所有众生，是所有的圆满的善根，所以众生跟凡夫就差别在这个地方，自他相换求价值。所以各位啊，要经常，那如何修自他相换呢？所以各位你要小心，像我坐在这边讲，那你要一直告诉自己，我这个讲是在凸显我自己是一个出家人吗？会讲吗？讲得好吗？讲不好，这样就给人家压力了，了解吗？这个讲是一种自然的，一个妈妈在告诉儿子话的时候，等一下干嘛？我进去化妆出来再跟你讲，哪有这种妈呢？对不对？妈妈想的是你好就好了，那我进去化妆，除非你在交男朋友，等一下啊，因为你想要去诱惑对方，所以各位在这一点你要很注意，一切动机是为了对方，就算我进去换一个衣服，也是为了礼貌嘛，就像有人去敲我房间，等一下，开什么玩笑，我还没有穿衣服嘞，今天师父见人，怎么可以穿睡衣呢？所以有时候来找我，等一下我就绑腿，你们知道我们出家人多麻烦了啊！所以尤其是我这种人，把我带出去啊，师父照相哦，等一下我还没有刮胡子啊，现在照相机很利的嘞啊！所以有时候人家都会批评我，因为在旁边听哦，那位法师那边拍照，那边拍照啊，今天怎么看起来怪怪的？如何如何有？原来人家都会批评了，要小心哦。所以自己要站在一个出家人，要出家人的味道，这个要抓住啊。所以如何修自他交换呢？二十四，以我善乐诸因果，我们断恶修善，身心因果所做的这些快乐善业，他苦因果尽无余，然后所有众生
造善恶业的无量无边的这因果，不好的都给我如风去来行取舍啊，他们的恶业我来承受，我们所有的累劫累世从过去现在发愿做的都给对方，像风一样的如风去来行取舍，要发起这个心，承担众生苦，给予众生乐的心啊，所以要这样子的去发菩提心，这是华严经的重点，也是佛陀成佛的方法。那这一段各位要多念几遍，多思维，然后开始去实践啊，实践不是光观修，观修是策动我们的心，是要去面对众生，面对众生。好，我就先讲到这个地方了。那当然二七二八二九三十三一三二讲的就是六度波罗蜜，六度波罗蜜。那三十三呢更重要，三十三是四摄法，你实践六度波罗蜜，那你要想办法去摄众，影响众生，在这个是同时做的，四摄六度是在同时做的，由思摄众成眷属啊，那些鸭子一直不思一不思，哎，他们就赶过来了，对不对？等他们过来，对不起，明天我们走了啊，所以但是你要一直对他布施，他就会接近你，要成为我们的不是眷属，不是结婚呢，而是一种佛法的同修者，说如法语势利性，那我们讲话要柔软好听，这一点我还是要提醒各位啊，像各位有家庭啊，家庭我看那老夫老妻讲话不太客气，各位要相敬如宾啊，如刚谈恋爱一样，好不好啊？你会找到生命的第二春啊。啊，原来是我改变了世界就改变了啊！你要尊重，对你老板，对任何人讲话都要尊重，要尊重啊！讲他喜欢听的话，赞叹赞叹，讲话柔软，在适当的时间，而且要做模范给他看，事力行，我做了对你有帮助，而且同理心，我要做给你学，跟你站在一起。身教重于言教，以身作则，现同事，那要这种不施爱于力行同事，那么这样才能够去引导众生，因为达到我们在修波罗蜜，自利利他，求价值。那这个修圆满了，那你就要开始走入密乘。但是走入密乘不是前面不修了呢？你前面还是精进的在做，但是这个密乘是在你内心里面完成的。啊，因为这个密乘呢，让你能够修广大的资粮，啊，让你呢像我们供养一盘水果，那你要观想，我所有世间的最好的都变成水果，所有会动的有情都变成佛，啊，我代表所有的众生，那你要进入这个，而且这个不管佛也好，这个水果也好，这个我也好，都是缘起性空的。那你要开始做这些观修，所以那当然你要找到真正的善知识来做这样子的灌顶啊。那灌顶以后，那你就秘密的去做，因为你不能讲出来，你一讲就有骄傲的心态。哎呦，我修密的，我修大圆满喽！你在修什么？修加行啊？你差我太远了啊！我修大圆，你修什么汉传佛教？哎呀，那是显教，那是我们的基础而已。啊，那世间人很喜欢做这些分别，所以我想在这里面，因为只要有一个众生还在轮回受苦，他就是我们像未来佛一样的修行的对象啊。所以也不要因为你讲，人家就会故意批评你啊，或是你会骄傲啊，也没有好处。所以所受真言诸密乘。若善守护一成就，不守了。第三十四，以修共道，所以你这个共道要随时保持的，就成为一个大乘法器，然后就要找这种具足、真实有修行的这些教授师，进入秘密圣上圣。念阿弥陀佛也要这样，不是说念佛就是显教，动机决定你是什么心态，那就得到了四灌顶。那我们。多灌顶以后就会受三门耶戒，那三门耶戒就是你跟这位师父的誓言戒，他告诉你啊，你要怎么做，你就应该如实去做。
啊，如果你破除这三昧业界，很容易堕落地狱等等。然后三六三七三八，那就我们得到了这种显密合为一体的修行方法，那你就要每天很精进啊，所以就尽量保持在这种福慧双修、悲智双运的状态，但是绝对不是脱离人间啊。当然，你也可以每天你要花一半的时间去接触众生，再来呢，在四分之一的时候来修仪轨，四分之一的时候来反省、忏悔等等，都可以。所以，也希望这些开示我们善知、这些成佛之道的这些所有的老师跟所有的修行者，都能够长久住世啊。愿我们是生生世世能够碰到善知识，能够圆满实地悟道，能够赶快成佛。好，那我想这个就是因为法会也圆满了，那我们以菩提心为最重要的。那菩提心的教法太多太多，但是这个还是比较论纲要而已。那纲要你真的要实修，要进入经典的，经典就写得很细啊，所以而且面面俱到。所以论是一个纲要，然后参考依据经典的加持，然后用在你的待人接物、日常生活。那我想就是自己啊，你的人生目标要定好啊。如果你人生目标还在定说我要读博士，我要买房子，那佛法是一个你的助缘吧，让你多一点人天福报啊。这个时候你要去用到这个菩提心，可能那只是一种羡慕，当然也有少许的功德，至少在某些时间想到。但是如果你想通了，百千万劫的轮回能够投胎做人，然后在忙了这个世间法，成就再高，啊，你这么爱你的儿女，你不赶快让他修学佛法来是出家，你要让他干嘛？啊？难道你叫他一直去读读读读，然后你准备弄了很多钱给他，还不是让他受苦？这个世间不要活在别人的眼光啊、表象里面、面子里面。有佛法就有办法，像有太阳、有空气一样。生命电视台的存在，对于这个世间、对痛苦的众生是那么重要。所以希望大家多收看生命电视台，多护持生命电视台，将佛陀的教法深深地去思维，运用在我们的日常生活。护持账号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。轻轻松松，心中没有挂碍的人最自在啊！那我想各位在这九天有体悟到，如果你已经不再挂碍了，你就会很认真的去欣赏外面的经幡呢，这个湖泊啊，这个草啊，鸟啊。